是2024年12月，地处南美洲西部沿海的多个国家遭遇了一场由海上风暴引发的猛烈浪潮，侵袭沿海码头及城镇时的惊险现场。犹如海啸般涌动的海水，在涌上海岸的过程中，激起4米多高的巨大海浪。聚集在近海海域躲避风浪的大量渔船，被这突如其来的滔天巨浪瞬间掀翻，倾覆在汹涌的海浪之中。这一幕也将这场海浪所蕴含的巨大威势体现得淋漓尽致。通过这个从岸上拍摄的画面中，可以清楚地看到，原本矗立在这处浅海区域内的一座名叫洛比托斯的近海码头，在一波又一波汹涌的巨浪冲击下，已经被彻底摧毁，只剩下了成片漂浮的浮木，如同一片废墟一般，在涌动的海浪中随波起伏。这座秘鲁北部原本充满了海滨风景的海港码头，只有这栋漂浮的木屋和远处的一辆依靠木板的浮力在海浪中若隐若现的叉车，成为了这座码头最后的坚守。而洛比托斯近海码头此时的情况，只是智利、厄瓜多尔以及秘鲁等众多太平洋东海岸沿岸国家，在这场甚至都可以被称之为海啸的海浪灾害中，沿海设施遭到严重破坏的一个缩影。这场持续强劲的海浪导致南美洲沿岸的多个国家近100座港口码头被迫关闭。用世代生活在这片海域的一名渔民的话说，自己活了70年都没有见过如此异常和强烈的巨浪。可想而知，这场异常猛烈的海浪灾害给当地造成的破坏程度。而这场汹涌的海浪所造成的灾害性后果还远远不止在海中。随着海水的持续翻涌，裹挟着巨量海水的海浪在涌上海岸之后，出现了更为严重的海水倒灌，在极短的时间里就让成片临海而建的居住区成为了一片泽国。现在画面中看到的是这场海浪灾害在12月25日涌入美国加州圣克鲁斯码头时，在码头内形成的惊险场景。前面说过，这场海潮灾害影响的区域大多都集中在南美洲的太平洋沿岸，但这场灾害的源头却是在数千公里之外的美国海岸。根据气象人员对这场海潮的研究，从11月份开始，就在美国西部海域肆虐的东太平洋飓风生成了这场猛烈海潮的雏形，并在风暴的不断作用下逐渐形成了这场海潮，并在12月25日登陆了美国南部的加州海岸，引发了画面中的这场海潮侵袭圣克鲁斯码头的场景。随后，海潮又沿着太平洋一路南下，经过长距离传播后，于12月28日前后抵达了南美洲海域，而且在一路南下的过程中，海潮的威力也变得越来越大，最终在南美洲沿岸导致了这场几乎席卷了整个东太平洋沿岸的气象灾害。从码头内的拍摄画面中可以看到，海浪涌入码头之后，原本平静的码头仿佛瞬间就被搅动起来了一般，停靠在码头内密集的船只随着海浪的起伏被冲击得不断晃动。被海浪冲击的突然跃起的船只更带给人一种面对自然力量时的无力感，甚至还会生出些许油然而生的恐怖之感。
这场几乎席卷了整个东太平洋沿岸的气象灾害，虽然与我们远隔着万里之遥，但这种极端天气现象每一次出现，却都像大自然发出的一声振聋发聩的警报一样，提醒着生活在这个蓝色星球上的人类，当灾害来临时，没有人能置身事外，只有共同携手，才能守护好这个我们唯一的家园。